一个人一辆车拉货跑全国，在家玩了7、8天，又要开启我的拉货跑全国之旅了。Hello， 兄弟们，在家休息了7、8天，又要出去玩了啊！看到没有，车子已经洗干净了，夏天的装备也已经带着了。这次还买了一个风扇，这个风扇是工业级的，风还是挺大的，但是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大。我把它打开。是不是？而且这个风扇它厚度是不怎么厚的，它是可以放在我的这个行李架上面的。放在行李架上面，它就可以对着主驾驶吹，从上往下吹。坐在这儿就可以吹风扇了。把这个板给它拿掉，拿掉2块板，然后放在行李架上面。第一个是不占空间，第二个是可以趴窝的时候还可以吹风扇，是不是？我真的是太聪明了。再打开给大家听一下。呼呼的。好了，现在咱们把东西收拾收拾。今天是22号还是23号，我也记不清了。早上的9点多，然后咱们把我东西已经拿下来了。咱们现在出发，继续拉货全国飞。出发之前再买点早饭吃一下。这次出去不舒服没有驻车空调。说实话，装驻车空调太贵了。一个月才挣几千块，一个月挣的钱还不够一个驻车空调钱的，所以那些装驻车空调的人都是有钱人，咱们只配吹风扇。好了，咱们出发买点早饭，然后交个会员，开启接单模式。好了，现在咱们找了一个凉快的店，买个会员吧，开始干活了，买个最高的699的。OK。赶紧开启接单模式。转眼间我已经来到了滁州的明光市。刚才在我们镇子上接了个单子来的明光，刚刚到这个卸货地卸完货，现在是下午的3点10分，3点，抓紧时间再整一单，要求不高，挣200块钱就行了。下午3点卸完货，在明光这边抢了一下午，也没有接到一个订单。晚上的8点半我都要睡觉了，才接到了一个订单。这个订单拉的是这些鲜牛肉，是去江苏镇江的。第2天的凌晨1点整，刚刚到镇江，从明光拉的一车鲜牛肉，刚到这个镇江的这个卸货地，一会卸完货然后找地方休息了。今天还行，今天本来就100多块钱流水的，今天还行，600多块钱流水。马马虎虎，然后卸完货找个地方休息了，休息明天在镇江。哎呀，这几天去的地方，在老家价格低，在明光价格低，又来到了镇江，价格又低。价格低就低吧，但是有活就行了。价格高的地方没活，抢的人太多了。价格低的地方呢，就价格低，活呢也要抢，也要看运气。你看，一车鲜牛肉，这玩意卸完货还得擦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，别忘了给我点个赞，爱你哟。